好，来看人气歌手小贾斯汀哦，他真的名利双收，而且爱情得意。上个礼拜，他出席全美告示牌音乐奖颁奖典礼，获奖之后，他就立刻和女友飞到夏威夷度假，而且还被媒体拍到这个照片，双手抱起女友亲密的拥吻照，这也成为海滩上最吸睛的风景了。看看这张照片，男生一把抱起穿着性感比基尼的辣妹，两个人毫不客气在大庭广众下接吻，实在很浪漫。这对小情侣不是别人，而是人气歌手小贾斯汀跟他的女朋友赛琳娜。Get up here, Bieber. Justin Bieber. 小贾斯汀听到自己获奖，人气歌手小贾斯汀兴奋地直接在全美告示牌音乐奖颁奖典礼上亲吻女朋友赛琳娜。这对年轻力盛的小情侣大方地将恋情摊在太阳底下。两个人在合作单曲 Baby 后传出恋情，数度在公开场合下接吻的事也被女方主演的迪士尼影集《少年魔法师》拿来做文章。Hey, how about you, Alex? What was your first kiss like? You know, like everyone else's. It was at this place with this guy.And it was very romantic. Over Christmas vacation. 等到迪士尼力捧主演影集走红的赛琳娜跟全球少女偶像小贾斯汀，原以优质偶像为最大的卖点，却先后在告示牌颁奖典礼上跟海滩边热吻，似乎是摆明要向青春说拜拜。中央新闻李怡蓉综合报道。